黃金被挖完了會如何？那麼，在未來可能出現什麼樣的情況呢？地球上的黃金會不會有一天被挖光呢？或者人類會不會找到其他更好、更便宜、更環保的替代品呢？有人可能會說，黃金被挖完了就沒有了，這是不對的，因為黃金是一種不易氧化的金屬，它不會像鐵一樣生鏽，也不會像木頭一樣腐爛。黃金只會從一個地方轉移到另一個地方，比如從地下到地面，從國家到國家，從人到人。所以黃金被挖完了，並不意味着它消失了，而是意味着它分布在了更少的人手中。那麼，這對我們有什麼影響呢？首先，黃金的價格會大幅上漲，因為供給減少了，而需求卻沒有減少，甚至還可能增加。根據供需關係，價格就會上升。這對於擁有黃金的人來說是好事，因為他們的財富增加了。但對於想要買黃金的人來說就是壞事，因為他們要付出更多的錢。其次，黃金的作用會發生變化。現在，黃金既是一種投資品，也是一種消費品。人們可以用黃金來儲存財富，也可以用黃金來製作首飾、電子產品等。但如果黃金被挖完了，它就會變得更加稀缺和珍貴，人們就不太可能用它來消費了，而只會用它來投資或者收藏。最後，黃金的替代品會出現。如果黃金被挖完了，人們就會尋找其他的金屬或者物質來代替它的功能，比如說銀、鉑、鈀等都可以作為貴重金屬來投資或者製作首飾，甚至還有一種叫做耗盡鍍金的方法，可以在其他金屬表面製造出一層純金。這樣一來，人們就可以用更便宜的材料來模仿黃金的外觀和特性。我們可以看到，黃金被挖完了，並不是世界末日，只是它的價格、作用和替代品都會發生變化。我們不必過分擔心這個問題，而應該更加關注我們自己的生活和發展。結語：通過本文，我們了解了地球上的黃金是怎麼形成的，為什麼大多無法開採的，以及黃金被挖完了會怎麼辦。我們知道了黃金是一種稀有而美麗的金屬，它既有實用價值，也有象徵價值。它是人類文明的見證，也是人類慾望的誘惑。它可以讓人富有，也可以讓人瘋狂。那麼，我們應該怎麼對待黃金呢？是把它當作一種投資工具，還是一種消費品？是把它當作一種財富標誌，還是一種藝術品？是把它當作一種稀缺資源，還是一種無限可能？其實這些問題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們要明白，黃金不是我們生活的目的，而是我們生活的手段。黃金不是我們追求的幸福，而是我們追求幸福的方式。黃金不是我們存在的意義，而是我們存在的證明。